好，这一个小妹妹她就看到这个500舞蹈班一年的费用是1008，然后她就想要参加这个舞蹈班，她要存这个钱来自己去参加，然后这个她就分阶段来规划需要储蓄的数额，所以1008除以12的话是84，来我们这边就除一下，我这个1008，OK，我的这一边我有这个 RM 1008。然后除以12的话呢，这一边我就有826，然后896，然后我这边就48，然后就OK 48，所以他每个月要存48，因为一年有12个月嘛，OK，我们知道一年有12个月，一年然后12个月，然后一个月他就当他是4天而已，他就除4。其实这一题呢，它的题目我觉得不合理啦，因为事实上我们不应该是直接除月再除星期再除天这样的一种方式的，我们直接除365天啊，一年365天啊，可是他这个号码除365的话，他拿不到那一个同样的答案，OK，好，所以他这一边的84再除以4，他就让他一个月有4个星期。可是事实上呢，一个月它不一定是4个星期，它只有2月的时候它是准准4个星期，可是它3月其他月份的时候呢，它有多一天、多2天、多3天出来，OK，其他月份它有多2天、多3天，像我之前讲，一月大、二月小、三月大、四月小，然后五月大、六月小、七月大、八月大、九月小、十月大。11月小，12月大，这二四六七这7个月呢，它其实是4星期，然后再加3天，OK，4星期又3天，然后这个是4星期30天吗？30天，4星期2天，OK，所以它这样直接除的时候，这2天3天累计上来就不对了，所以在这边，但是它这边我们跟着它课本的啦，84。然后除以4的话，428，然后这边4414，OK，所以这个会变成 RM 21，然后 RM 21我再除以一个星期有7天，我们知道一星期啊一星期7天这个是肯定的，OK，然后一年12个月也是肯定的，OK，所以在这边我的 RM 21我除7，我用短除3721，所以它是 RM 3，OK，好，所以每天必须将3元存起来。然后为了完成我所定下的目标，我先做了一个星期的收支预算表，所以他第一个星期每天的零用钱是6块钱，拜六礼拜不用去学校上课，但是他妈妈还是给他3块钱，然后他用掉2块，就6减2，然后他就拿到4咯，这一个是他的这一边就是说他的收入就是他的那个进的钱，这一个是他的收入。然后过后呢，他就数额是他那个消费的数额，这个是他用掉了咯。然后过后呢，我们用那个收入，这个是收入，OK，收入减掉消费，就是他的那个存的咯，六减四，六减二四。减二四减二四，六减3.5，2.5，六减二，再减一啊，三。那这一天他有买饮料，然后接着呢，在一个星期六他没有花到任何的钱，然后他再捐款。然后食物跟饮料是需求，玩具是要求，然后捐款他不算需求也不算要求啦，OK，捐款，所以他这边他也是这样划过来。所以你在这一边，你就可以看到这一些全部加起来就是他当总共的存款。我们这边有一二三四五六六个六，6636，然后这边4420，然后4330，22块半，这个是他存上来的。然后他花了这边的钱是这边5毛，然后2468101,3块半，然后这两个加起来就我的22块半，我们看他平不平衡。我的这一个22块半，然后再加上他的这一个
13.5块，然后我们两个加起来的话呢，这边就零，然后进位一，然后36块，对，所以这一个的这两个就收支平衡了，所以它这一个是它的那个储蓄，然后它是收支平衡的，对，好，所以我们以后出来工作的时候呢，有收入的时候呢，我们存钱应该是要怎样呢？我们是应该是先花了钱再存上来呢，还是我们先存了再花上来？OK，标准你要存到钱的话，你应该先把钱存上来，你每个月拿到工钱的时候，你把要存的部分存上来啊，剩下的才可以花。OK，那一个才是存款的方式。